我们的在线歌手将迎战更强的对手，更远的来客。我觉得雅丹基本上是成为了全球流行音乐界最具有才华的歌手。每周五晚八点，现场直播，歌手2024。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，请关注、点赞并分享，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。我们下期再见哦。